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有件超级令人兴奋的什么跟你们分享，这是一支全新关于 Roblox 上99 Nights in the Forest 的影片。没错，内容就是免费兑换码、免费道具和免费钻石。那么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打开游戏99 Nights in the Forest， 然后点击荧幕上的钻石图示，之后往下滑，你会看到一个叫做城市码的选项。你需要在哪里输入我接下来给你的代码。一旦你贴上并按下提交，钻石就会立刻加入你的账户。现在仔细听，这些兑换码不仅能送你免费钻石，我也会在本影片后面分享一些保值兑换码，所以千万不要跳过，因为每一秒都很重要。在我揭露第一段密码之前，我要你先做3件简单的事：按赞这支影片，订阅频道，并在下方留言你的 Roblox 用户名，我会随机挑选7位玩家，送他们免费钻石作为礼物。仅此之